这家公司被地府接管，采用的是地狱级的管理模式。女员工打扮得太过妖艳，会判定为作风不检点，将由色鬼对其进行体罚。衣着老土被判为有损公司形象，厉鬼会直接把她推进传真机，送她去旧社会的分公司。带薪拉屎的被判定为磨洋工，马桶会自动将其冲走。上班迟到的罪名可就大了，电梯会直接送他们去地狱。欢迎各位光临十八层地狱。员工为了保命，纷纷交上辞职报告闪人。偌大的公司只剩老板简小姐和两个光杆司令，他们还不知道公司有脏东西。公司怎么会发生那么多怪事呢？这时老板哥哥推着父亲前来兴师问罪，父亲限时一个月让简小姐恢复公司的运作，不然就会把公司交给他哥哥打理。这家公司是简小姐母亲的遗物，她不愿交给同父异母的哥哥，于是开出了三倍工资继续招人。另一边，乐哥和童子鸡决定干完这个月就去鬼公司上班，他们目前就职于一家电器公司，每天的任务就是上门忽悠老太太。这次来到了一处豪宅，可不料这次开门的是个老头。什么事？事情是这样子的，我们一流电器公司30周年大酬宾头奖抽中了你，要送给你一栋房子在北京天安门广场，地方很好吧？不准进去。乐哥见老头比较难搞，于是想进去找找老太太，结果却吃了闭门羹，而且衣服也被大门给咬住了。为了拯救衣服，他让童子鸡爬窗进去开门，可刚进入就感觉豪宅里面透着阴森恐怖，客厅有探出小手的棺材和原地作画的骷髅，他赶紧拿起吹风机防身，突然一个娘炮找来。对不起啊，我的朋友衣服被大门夹住了，可不可以请你开开门啊？看你那么英俊啊，不可以都可以了。谢了，走吧。何必自己去呢？丧尸啊，去把门打开。童子鸡听到丧尸的名号，立马吓得菊花一紧，可接着娘炮说要买电器，而且还对客厅里的诡异做出了解释。这四周围都是借给别人拍戏的，这是道具，你不用怕。来啊。童子鸡听完才松开了菊花，不过接着又被娘炮拉进了闺房。娘炮说是要检验电器，可看样子却只对他的脖子感兴趣。突然童子鸡发现镜子还照不到娘炮，娘炮见身份暴露张口就咬，童子鸡连忙给他塞上搅拌机，然后拼命逃窜，可房子实在太大，一时间竟还迷了路。乐哥听到童子鸡的呼救，连忙一脚放倒大门，却误伤了鬼管家。乐哥并未察觉，当他进去找童子鸡的时候，鬼管家就飘了起来。鬼活着就是一口气，被压成纸片也伤不到他，吸完几口阴气他立马就恢复了形态。此时童子鸡正被娘炮掐着岌岌可危，乐哥听到呼救立马推动旋转门救出了童子鸡，可不料自己却落入了虎口。你不能吸我的血，我刚才倒红色的捐血他们都不要，他们说我有性病。哪一种性病？花柳鬼油。救命啊！鬼子混蛋够意思的，哇，原来他拿完安眠放下滚开。两只笨鬼为了食物也是够拼的，足足玩了一个小时才逮住猎物。不过刚要下口之时，随行的司机赶来破开窗户放进了阳光，两个鬼东西见不得光，就只能任由两人逃走。司机告诉他们，这别墅可不是活人住的，这里是有钱人家存放尸骨的灵堂，附近经常闹鬼。万幸的是逃过了一劫，几人开车刚走，不料别墅里出现一只女鬼，她仔细地瞅了一眼汽车，默默记下了车顶上的公司地址。晚上车子回到公司，乐哥两人刚走，那只女鬼就出现在车头，司机吓得哑巴呆住了。下一秒，女鬼一个瞬移上了车，然后把她的脖子扭了几圈。两人回到公司，正发愁怎么跟吝啬的老板交代，因为他们今天把货都丢在了鬼屋，可老板却一反常态的给他们端上了肉汤，催他们赶紧趁热喝能大补腰子。你的女秘书朵琳娜呢？在那儿啊。朵琳娜，他们找你。朵琳娜，打个招呼啊，他们对你不错啊。然来女鬼已经提前来到公司咬了老板，把老板发展成了他的下线，老板发狂的找两人索命，两人也根本不是对手。好在乐哥占据了主角光环，随手拿出瓦斯罐子当手榴弹塞进老板嘴里，将老板炸得稀碎。两人逃出之后，发现公司的车已经燃起了大火，两人刚想逃命却被抓住了。你们俩撞鬼了？大师，怪不得本大师来到这儿只见妖气冲天，你们俩印堂发黑，幸好遇到了我，不然你们死定了。来人是茅山派的千鹤道长，他给两人打上驱魔印，并嘱咐两人一路向西走，只要不回头，妖魔鬼怪就看不到他们。可两人走的神色慌张，路过的巡警还以为是在躲着他。回头看看我，说回头就回头啊！我们要不要回头？你们看看这是什么？真的是警察！两人回头跟女鬼四目相对，顿时就吓尿了，又憋了回去。怎么办？没有警察啊！对不起，没有警察，没有警察。警察，我们就快走啊！转身想跑已经来不及了，女鬼一个眼神就将两人定了身。好在女鬼并没有给予索命，只是想戏弄一下两人。跳舞，张嘴，
你亲他，他亲你。你杀他，他杀你。耶！女鬼被反戏弄，那小豹脾气立马就上来了。可就在他要出手时，一把桃木剑直刺眉心。原来是暗处的千鹤道长出手了，可女鬼的道行不低，稍一使劲就干爆了桃木剑，剑道长落入下风。女鬼一个飞扑想要乘胜追击，不料道长拿出驱魔印猛的一扣，女鬼被打得倒飞了回去。可下一秒他又飞了回来，乐哥见胜负难料，拉着童子鸡就溜，留下千鹤道长给他们殿后。两人来到佛像前待到天亮才躲过此劫，然后决定赶紧去新公司上班，不然鬼还没弄死他们，他们就自己先饿死了。在公司楼下遇到了同样来应聘的小珍，他们一起去了鬼公司。接待他们的是个怪老头。请问人事部在几楼？这是人肉部，楼下是人血部，楼上是人脑部。哎，你在胡说八道什么？讲话阴阳怪气的。你在说什么？嘿嘿，你看他都不修手指甲的。童子鸡看出老头不对劲，于是喊两人赶紧走。老头见状直接现出鬼样，一把抓向了小珍。好在小珍身上灵光一闪，将老鬼弹开，老鬼也立马闪现逃走了。这时千鹤出现，原来曹经理意识到公司不干净，于是请千鹤前来抓鬼。千鹤看了小珍的面相，发现他是石灵石出生的厨子，石灵石出生的阳气重，鬼见了也得绕道，而且厨子之身会有一层万法不侵的膜，一般的小鬼根本进不得身。乐哥见这公司闹鬼就不想干了，可曹经理让他再考虑一下，毕竟工资超过了世界500强。乐哥正犹豫着，但见到女老板后立马就决定了。长得好漂亮哦，我干定你的。这时吴经理也带来了一位煤道长，老板立马去五八同城租了房子，让新员工全都住在这里，有两位道长分别教他们法术，等员工都会抓鬼了再一起回去夺回他们的公司。